大家好，我是黄教授，欢迎来到旅游系列。今天我将继续跟大家分享我们2025年3月份去西班牙之旅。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巴塞隆纳。巴塞隆纳是在西班牙的东北方这个位置靠海边。那一天我们从马德里搭高铁到巴塞隆纳。当我们到的时候已经是下午了。那我们到了这个高铁，然后到这一边，那我们要去我们的旅馆旅馆是在那个市区这个靠海边的地方所以我们要搭地铁到这边。那我上一集呢就是我们下了地铁准备出地铁站，然后我在那边做个结束。那我们现在从这边出了地铁站开始。那出了地铁站之后，哇，这个出来是一个人行大道，非常宽，然后旁边很多住宅，中间这个树很高这整个树荫这样子通这条路我后来才知道一直通到一个广场去。那这时候树叶3月份还没有长出来你可以看得出来，都看起来是没有绿色的样子。那一天人还不少我们3月9号。下午2点13分离开这个地铁站。3月9号那一天是礼拜天所以观光客很多。那我们就沿着这个人行道宽敞人行道走，然后旁边有很多这个卖纪念品的，像这种店这个一直开在这里，这不是临时搭的。那旁边有一些临时搭的，看起来应该是临时这个是帐篷式的餐厅。那这里没有火。就是你看不到厨房，它这边只是让你点菜，然后的餐厅应该是在这些房子某些地方，然后点了以后他们送过来，就在这边吃。那可能那边房子那边地可能比较小，或是怎么样，我们是没去吃过啦。这里的餐厅我们都没吃过价钱呢，我们有瞄了一下，大概15块欧元左右有上下，可能差个几块钱这样。那我们一边走啦，就一边看就是看谷歌导航说要我们什么时候转进去我们的旅馆。那这边呢有一个 theater 当一个剧院，那这个应该是很久的，很多人在这边照相这边好像是一个打卡的建筑。那我们就在这边走，那旁边刚好在施工，所以它有一半这个人行道是围起来封起来的你可以看到就在这边这个房子这边。大概都4层楼、5层楼的高度。那这时候呢我们走到这个要转进去我们巷子里了。这个巷子这一区后来才知道是蛮有名的。这后面有机会我们再来聊我们今天就带大家跟着我们的行程走。那这时候下午2点多我们准备去 check in 去办理报到。那刚开始我们还找不到旅馆，因为那个旅馆在这个巷子里面地址又看不太懂，所以我们有稍微绕了一下路。然后就跟着这个走这个巷子有点小，可以开车子，但是很少看到车子，好像只有1-2次会有车子经过。那这个巷道你看看它上面有天桥，这个房子跟房中间，这里是个建筑，那这个是好像有通道连接两边的建筑。那我们就走，然后我们这时候到了我们的旅馆就这是我们的旅馆门口。那我们这时候就 check in 办理报到，然后去楼上。它这个房子里面的建筑也有点奇怪这个不是很大间。那这个电梯是透明的可以看到下面。那我们进了房间之后，就看到说，奇怪，有一张大床，有一张小床因为我订的是3人的床，4天里面前面2天是2人，后面3天后面2天是3人房。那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他给我这个所以。我后来又跑下去楼下问他说：“我当时订的是3张床还是1大1小床？”然后他就跟我讲，他们只有这种3人房间只有这种的反正我们就住吧所以这个它实际上好像是个沙发改造成的床。那它这个门，这个是去卫浴的地方这就是厕所卫浴。这个跟马德里的旅馆很像它这个很奇怪，就做一个玻璃。片在这边，然后这玻璃片是可以打开，要不然你没有办法进去嘛，所以它可以打开。这个是一半，然后它下面就是有一点点那个夹缝会封住，要不然
水会漏出来啊。实际上常常会门要是没关好就会漏出来。它旁边这个是个缝隙，我住了2个旅馆都长这样子，有点奇怪。然后呢，我就在想说，这旅馆有没有冷气啊？虽然那时候是15、16度，但是万一比如说再热一点啊，那将来来这边玩会不会有冷气？他说没有啊。App 上面说它有冷气、暖气，但是我找不到冷气开关，然后我就跑下去楼下。他说他们这个一启动就是暖气，跟马德里一样，一启动就是暖气，所以你只能调风量啊，你没办法控制温度啊。这里的就是那种控制的都是只能控制风量啊，温度是好像是统一的。弄之后呢，我们休息一下就出来溜啊，就去看看这附近的环境，然后就到处照相啊。这时候我们要走回去，刚刚那个地方要去海边啊，走到这个人行道，人越来越多了。这个下午可能天气比较好，你看天空是蓝色的啊，那个云已经离开了。本来我们想要去这个一个地方啊，就跑回去的地铁站啊，我们行李放好东西弄好之后，要跑回去这个地铁站，然后要进去。那我们用的是这个地铁卡嘛，所以没有限制次数，我们就进去。进去之后我发现我们好像坐错边了，我们那个月台在另外一边才对，所以呢，我们就又跑出去又找不到那个就是里面可以站里面就是我们已经刷卡了嘛，那有没有在刷卡区里面可以换月台？我没有看到，所以我们就又离开这个地方，然后想要跑到对面的那个入口去进去，结果去刷呢发现他说15分钟内不能再进同一个站，哇，这下子怎么办？所以我们讲说算了，我们就出来外面晃反正这个地方也是观光区，也很多景点可以看。然后我刚好看到这个有人在表演一刚开始我以为这是一个铜像没想到有小孩子给他钱之后，他就开始表演实际上这是一个真人坐在不知道什么上面，然后他的这些道具会动如果说没有人给他钱，他就不动就眼睛在那边转转就这样子，蛮有趣的。那我们这时候就到这个纪念塔，但这个纪念塔这个这样有点小，看不清楚。然后我们就绕了这个人行道这个有人行道，这个跟着大家走走到对面去看看这附近因为我们选的是靠海边想说海边长了什么样子。那巴塞隆纳这个靠的海边是地中海不是大西洋那一面，所以我们想说来看看地中海的海长了什么样子。那这时候绕过这个纪念塔，那旁边有狮子你可以看到这边有狮子，那这边也有狮子狮子好像是西班牙的这种象征那这时候我们就来这边那注意它这个人行道很奇怪，有骑脚踏车的，有人走的。那人走画的一区你看到左边这边是人走的这个地方画的是给脚踏车骑的。然后这边的这个车子这个路蛮宽的，你看这边3线道，另外一边也3线道你要注意中间很多西班牙路中间是双向的，然后另外这2边是单向的，所以这个我现在画的这边左边是往我们这边走的，等到穿越到中间这个地方是2边的，所以你人行道要左右边都要看，否则可能会被撞上。那中间好像是专门给公车跑的，然后计程车跑的。那这就是我们现在要绕去看看这些景点。那这时候到了海边，那海边这边有一个 mall 就是一个商场。那这个整个海岸还蛮干净的，蛮漂亮的，没有任何臭味。那这个桥呢，后来我们才知道这个桥凌晨他们会收起来，所以这是一个活动桥这个是木板桥。那早上他们会让这些船只进出所以会收起来。那我们沿着这个海边这就是 Port of Barcelona 巴塞隆纳港。这边很多海鸟这个海鸟我本来想要照它，就都一直转不没有转过来这边海上有很多这种好像是浮标这可能为了让船不要靠这边太近设的一些标的吧。那这边很多船在整修，它在岸上你看这个船底在这里他们在拉到岸上去整修。
那我们就沿着这个步道这边看这边照相，然后上面有缆车这个缆车从右边的山上一直到这边海边的这个有个站下来我们本来有想去坐了，可是发现要走很远才能走到那个站后来就算了，要不然在上面看整个海景应该是不错。然后我们就沿着这个海边走，很多船只这个都没在动不知道是因为周末回来的还是怎么样这边停了好多船都还蛮漂亮的。那这时候一艘大船在靠岸边我们就想说，这个船反尾船，然后这就是刚刚我讲的那个木板大道这个是会收起来会转的，会转到这边让船过去。那我们就沿着这个海边走就看到这个船然后这个蛮长的一个旗杆然后远远看刚刚讲的那个缆车就在天空中这个是中继站，然后真正的站是在右边的山上这就是很漂亮的风景这个末我们晚上会来吃饭。那旁边有好多雕像这个西班牙雕像也超级多的，因为西班牙曾经是海上强权这个哥伦布发现新大陆嘛，那这个他们很多这些有名的人物这个当时海上强权，所以很多人物雕像都在这附近。我们逛一逛以后，我们就回来，想说，15分钟应该超过了吧所以我们就又回来这个人行道广场，又遇到另外一个表演的人这个有不同的造型这是另外一个，这2个人在附近而已这个一看就知道是人那他也是不动一直要到你付了钱有人付了钱，他就会开始表演这样。那我们就到这个地铁站地铁站西班牙地铁站巴塞隆地铁站好多摊位，那这些摊位很奇怪这摆一摆，然后他会听到有条子policia， 然后他们就赶快卷一卷这个有点像早期台湾的摆地摊然后听到警察就赶快卷一卷就跑了我们就看到当场在卷，然后在 policia 来就有人喊 policia policia， 然后他们这些人就卷一卷，然后赶快移到别的地方去然后呢我们就搭到地铁站下车以后发现哇，真的好几个地铁站都在卖东西，卖这个是名牌包我们就不知道这个是真的假的所以我们也都没有去跟他问因为基本上买这种来路不明的名牌包，其实大家要注意有些真的是去偷来的或去抢来的，万一上面有流水号，那你跟他买了，将来被警察拦到，然后一查这个流水号，你到时候这个责任很麻烦的。那他有卖一些他们这边的衣服啦，或是这种，因为西班牙的足球很有名嘛，然后他们就卖一些足球衣服，还有鞋子这个是他们地铁站的一些里面的装饰这个雕刻。那这时候我们上到地面来的我们要去附近一个广场就是这条路其实上一直走可以通要走一阵子。然后我们想说，既然有地铁卡48小时可以无限制进出，我们就尽量坐。这时候看到一辆车叫 policia 啦，你可以看到这个他们西班牙的发音policia。那我们出来之后旁边有麦当劳这个西班牙麦当劳、肯德基、Burger King 这些都有Five Guys 好多到处都是。那他们这边建筑蛮漂亮的，然后拉近一下给大家看，这边就是这个广场加泰隆尼亚广场，然后一直通到我们的旅馆。这个步道你一直走，从这边可以走到就是刚刚我们的海边那一边那这里是一个很有名的步道区。那这边的房子都有很多雕刻故意照几张给大家看一下。Primark 这是一个商场，就看到路边有乐队在表演这个。有的会放碗外卖，就是类似那种要你捐钱的意思那这边有资料。那我们在这个广场旁边旁边都是商店，那我们就要过马路从地铁站刚刚的人行道出来之后，往广场的方向走这就是刚刚那个商场那边。那我们现在慢慢走到广场这边来了。那广场外面也有很多雕像这个雕刻这个你看这个雕像在这边。哇，我们看到这个好多鸽子这可能上千只的鸽子，好多好多然后这些人都会喂食很多人拿食物给他们，然后鸽子就会飞到他们身上，飞到他们手上，所以你可以看到有人手伸出去上面停了好多鸽子。但鸽子不怕人你丢食物给它就一直聚集。你看这个人丢了食物之后这些鸽子很聪明就通通往这边跑
那有的会从远处飞来，所以你看这个鸽子还在飞啊，这个被我拍起来，它翅膀还在震动。然后这边有很多这种铜像啊，这应该是铜像的，然后蛮大只的。刚我看到一只鸟停在上面啊，所以我就特别照了一下。那这附近的房子真的各种形状造型都有啊，真的都不错。那看到一台观光巴士过来，那这种是可以 hop on 的，它这里有写 hop on hop off， 你可以去买套票，一天大概几十块啊。这个我们没有兴趣去买，因为我们有地铁嘛，那就自己走路啊，这样看就好。这是另外一栋建筑啊，就是它这个圆环啊，这广场实际上是像在圆环附近，好，这个算是很漂亮啊，好大一个这种广场。那这是另外一区啊，就是加泰隆尼亚，大家知道巴塞隆那是位在加泰隆尼亚，就是他们西班牙曾经要闹独立的地方啊，这是算是西班牙比较富裕啊、有钱的这个地区啊，大都市。这边有很多不同的雕像。那我们就到了这个广场的比较上面，有个就是台阶上面啊，照相。看这边好多人啊，那弄这个鸽子。那这时候天气不错，很多人在这边啊，坐在这边晒太阳。把它拉进来看一下啊，你看鸽子不怕人。那我们想说，这个地方是什么？因为我看到这个 Revit 就是好像是高铁，那可不可以到？我们就跑进去看啊，发现里面实际上好像是办公室啊，都关门的，所以我们就又回去了。然后这就路过那个乐团啊，乐团好像蛮多人的啊，在这边一边唱啊，这个我就没有录音了，因为有点吵。那我们就看到一些椅子啊，那个很奇怪，你可不注意到它椅子啊是有的是钉在地上，你搬不走的啊，这个有的是钉在地上，它上面有的被涂鸦。那这里有个水啊，就是我们现在这时候就沿着这个步道啊，就是要去逛啊，从这个加泰罗尼亚广场要往我们的旅馆那个方向啊，走路大概走30几分钟。然后看到一个啊，这个是在地图上有显示啊，这是个景点啊，你可以来这边加水啊，有人拿他们的水瓶来这边装啊加水。那我就不知道这个水可不可以喝了。你看啊，这个我太太就把它拉了一下啊，它水就会跑出来，还蛮凉的啊，因为那天气还算10几度嘛。啊，你看这个水我就不清楚啊，干不干净。那我们就走啊，就看到好多卖纪念品的啊，这个给大家看一下，这里卖的东西啊不便宜啊，这个比如说一个3块钱欧元，然后3个10块钱。那有些可以跟他杀价啊，有些店家你是可以杀价的啊。我们看一看就没有兴趣买，就走了。那这是磁铁，那我只能说，在这种比较观光地区买的东西都比较贵，你可能去商店啊，就是比较不是热闹的商店，可能会比较便宜啊。但是如果说你只是买1、2个，实际上就没有差别啊。这个步道一直在修理啊，从我们住的附近啊，一直修到这边来啊，很长。他说呢，我们还没有吃午餐啊，我们就想说午餐晚餐一起吃好了。那本来想要去找一家餐厅，可是找不到餐厅啊，因为名字都不懂啊，这个西班牙的点的菜都不懂。那这时候我们看得懂啊，这个是个三明治啊，像潜水艇三明治。那我就特别照这个门口，2块99一条，还不错，这个是应该是看起来是 tuna 啊，就是鱼嘛，鲔鱼。所以我们就进去这家店啊，跟他点。那我在这个菜单上面呢，我说奇怪，怎么没有看到门口那个2块99的？我就特别问这个服务员说，我想要点外面那个，怎么找不到？然后他就跟我讲，那个是 secret menu 啊。我们在马德里也遇到一次啊，就是很多贴在门口上的那个广告菜单是没有在他们店里面一般的菜单上面，你必须指定跟他讲，我要点外面那个，我那个价钱是这边的一半。那个2块99，你看这边都是9块钱啊，连饮料我们不需要饮料啊，我们都自己带水，因为这样比较健康嘛。所以我们说我们要点那个2块99的，所以我跟我太太一个人点1条，还蛮不错啊。这个1尺长的鲔鱼三明治啊，3块欧元左右，很便宜。西班牙的销售税都是内含，所以它上面写2块99，所以是2块99，不像美国，你2块99还加上州的销售税啊，可能8% 9% 这样子。那就是我们买了2条啊，这个鲔鱼三明治还不错吃啊，这个里面很多菜啊，很多肉啊，有鸡，我又买一个鸡的，买一个鲔鱼的。这个里面蛮干净的，在这里上厕所很放心啊。
西班牙有些地方上厕所是要另外收钱的，极少数啊，像车站有些地方是要收费，可是像这种餐厅啊、百货公司都很方便。我们看到一个这个 Carry Flower 啊，家乐福。我说这个家乐福看起来好小一间啊，不像台湾的家乐福都很大间。可是这间看起来不像卖东西的，反正它门也关起来，我们也没看到里面什么。那又路过这些啊卖纪念品的，那我们就沿着这旁边走，就看着两边的建筑啊，这个建筑都很久了啊，也有特色。这时候看到一间很奇怪的这个。后来才知道这个好像是个教堂啊。我们后来走到前面进去啊，就溜进去看了。所以这边是入口啊，这像是一个教堂，我们就跑进来看。这教堂很久了啊，这个字也看不懂，所以我也就没特别去照它这个是什么啊。其实很多地方他们不会特别变成有英文版给大家看，就是他用原来的西班牙的这个介绍而已。这就教堂里面啊。看一看以后，我们就离开啊。这个有些地方有照相，我就不想拿出来，因为我听说有些教堂不太欢迎大家在里面照相，然后拿出来公开，所以我照了就自己个人留下来当纪念就好了啊，给大家看啊基本的样子啊。那时候我们就出来了，这个巷道啊，这个我忘记了啊，我们是从另外一边进去，然后现在从另外一边出来的啊。这里巷道都算干净的。这就是他们垃圾桶，大家可以看到，垃圾桶很大一个，我就不清楚说是给公共用的还是给商家用的。我们是没有去丢垃圾啊，只是看到这么大一个垃圾桶，很奇怪啊。这就是教堂门口那个雕像。那我们路过一个市场啊，这个市集啊，应该是市场不是市集，因为这是永久在这里啊，不是 temporary 不暂时的。可是呢我就跑进去看起来应该没有营业啊。因为有营业人很多，就现在没有人了，基本上看起来不像营业，所以我就跑进去看，哇，这个商店超级多的啊，这个正方形的市场。那后来我们有再回来看啊，这个以后下个影片再介绍。那我就探头照了几张相，你看全部都是关门的，没有营业。那这时候呢，我们就继续在这个人行步道上走。那中间有一站大家如果说坐这个地铁这个站就在这个人行道的中间就是距离加泰隆尼亚广场跟我们海边那个旅馆大概在中间的位置。我太太跟我讲说，这里有一个玛丽莲梦露这个是假的这是一个那个雕像然后放在这边，然后下面有风吹但是这是假人。后来就有看到真人在另外一边表演今天没有就改天你会看到。那时候我们就继续走然后其实他这边我觉得蛮不错的感觉不像是在美国美国你的建筑其实都没有像这么样的特色慢慢走到我们比较靠我们旅馆那边的热闹区中间有一区是比较没有那么热闹，那这边就商店很多了。那这时候我就想要进去看旁边有个。这个不知道是什么，反正看起来建筑很漂亮我就照相。那我们就看到很多这种餐厅区又跑出来了，那我就看到不同的这个餐厅这是不同种，这好像是一个穆斯林的餐厅吧，我不清楚，反正我们就看到蛮有特色的，就照起来给大家看一下。